即将满25岁的伊利，除了叶宝莉跳起来，还是多益960分的高材生。没想到叶宝莉应援曲被球迷录下，放到网络瞬间爆红，人生就此大转弯。哇，这你不说的话，还真的是，以为是国外来的巨星。球迷喊的不是球员名字，都是伊利伊利伊利，成为 WinStars 当前最红啦啦队员，受到的关注很多，批评声也不少。我自己知道网友在说这就是天时地利人和的结果，但我就是既然有了，那就是珍惜这个机会，然后尽量不要让大家失望。因为伊利没有接受过正规的舞蹈训练，相较其他队员大多相关科班出身，舞技略有差异，希望尽快赶上其他人的程度，不要让他有话说。目前最困难的就是体力了，比赛上一直重复动作其实很累，越跳脸会越垮，手都快抬不起来了。至于最重要的，伊利单身吗？伊利强调自己是单身，他上一段恋情是跟大学学长的4年恋，成为啦啦队员后得从台北搬到高雄，不敌距离而分手了。我们交往时几乎没有吵过架，但一分开很多问题就造出来。他坦言是自己提分手的。 OK， 大家可以卡位了，所以他喜欢的类型啊，伊利说另一半要幽默，个性好相处。好的，静小编会努力的。你下去。日前伊利双胞胎姐姐现身球场，也被网友大赞惊人美貌。伊利笑说，我们是异卵双胞胎，长得不太一样，而且她高我10公分啊！透露姐姐虽是球迷，但对跳啦啦完全没兴趣。各位立宝，我们两个大声一点好不好？现在的生活，伊利说自己原本个性有点孤僻，大学也没有参加社团，基本上就是两点一线。直到加入啦啦队后，才觉得人生变好玩了。现在跟队员们都住在宿舍，大家感情也不错。4月底，伊利和其他队员受邀美国职棒大联盟西雅图水手队台湾日舞台，预计啊会在美国时间4月26日的水手队主场带来表演。第一次要踏上大联盟，这种非常大舞台，我们都很紧张，但也很期待。就请大家多多的关注我们接下来的表演。伊利也希望接下来能接触演艺相关的工作，虽然没有经验会担心，但还是希望试试看。